58歲，在地盤從事高噪音工作的男士，到來我們辦事處尋找性價比高的聽力方案。他原來使用一個政府資助的數百元助聽器，噪音大，效果差。男士聽力損失已經多年。原來男士在地盤操作風炮，從沒有戴上護耳罩保護耳朵。替他做聽力檢查結果時，左右耳中到弱聽，耳膜老化非常嚴重。因應檢查結果，已經馬上提醒男士，日後在地盤工作一定要佩戴保護耳朵措施。給男士試用16通道 CIC 專業助聽器，外出在繁忙嘅馬路旁試機。我們公司的16通道 CIC 專業助聽器，噪音抑制效果理想，人聲非常足夠及清晰。男士馬上決定購買我們這款16通道 CIC 專業助聽器。祝願男子使用我們這款助聽器後，聽力得以改善，工作順利，身體健康。